当你们还在苦恼于木薯沙大颗粒吸水结团差，经常糊底不好产的时候，木薯沙已经偷偷升级到4.0纯细沙颗粒版本，也只有纯细沙颗粒才能达到一颗结团就脱落的程度。在马冬梅出现之前呢，我有猎奇买过德国进口的纯细颗粒木薯沙，体验下来确实好用，但25一斤的价格真的让人很难复购。于是马冬梅木薯沙呢，直接把进口的体验做到国产的价格，单斤算下来呢，是德国那款的1/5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马冬梅木薯沙深知国内铲屎官家养猫咪对于猫砂除臭的高要求，所以还贴心的配备了自研的除臭双料包，进口的体验，国产的价格。现在拍4包以上还给你多送很多除臭包。